李欣。哎，不行，我这个根本就碰不到，是为什么呀？我这两个胳膊肘碰不到，是不是因为身材太好？之前做过一个测试，就是说，要两个肘胳膊肘碰得到的话，就是身材不好，我碰不到。不是手短，谢提莫清空的飞机。你们试一下能不能碰到？你们这样做。哎呀！不行，真的不行啊！我使劲的吃奶的力气，哎，完了，重庆话都出来了，吃奶的力气都使出来了。斤不代表你身材好啊，我的意思就是说要身材好的才能碰到，你200斤你当然碰不到啦，是吧？我看一下我在这里能碰到，哎，你看，真的，我在这儿就能碰到。哎呀，我骗你们干嘛？事实摆在眼前。就把手拿上来一点。哎呀，好累啊。我希望大家中奖，希望大家国庆节都玩得开心。恭喜这十个小伙伴中了每人200推荐之名，记得填上支付宝。中奖啦！等会儿11点再抽一次吧，今天给你们送3次。如果你突然打了个喷嚏，那一定就是我在想你。如果半夜被手机吵醒啊，那是因为我关心。常常想你说的话是不是别有用心？很想相信，却又忍不住怀疑。啊啊，在你的心里，你是否就是唯一？爱就是由我宠赖着你。So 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Oh boy， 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一天，多一点，让我。心甘情愿爱你。11点的时候可以再抽一次2000块现金，大家可以来我直播间抽哦，不要忘了。喜欢在你的被窝里胡闹，你的世界是一座城堡，在大头贴画满信号，贴在手机上对你微笑。常常想我说的话你是否听得进去，你很想生气却又止不住笑意。哦哦，在你的心里，你真的就是唯一，爱就是由我常赖着你。 So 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的看见。Oh bye， 少说一点，想陪你不止一天，多一点，让我心甘情愿爱你。一天多一点，慢慢的累积，感觉两人的世界就能够贴近一点。 So baby， 情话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看一眼，表现多一点点，让我能真
就躲开。